早买早享受，晚买享折扣。嘿嘿，要不是因为升级换包装，这价格怎么可能买到头戴式耳机？随便一个有线耳机都不止这个价，而且还是新一代蓝牙5.3，10米之内稳定传输不会断连，还有 HiFi 级立体式环绕音效 ，ENC 物理降噪，平常听歌打游戏啥的体验也超棒。全包耳的透气耳罩，软乎乎的不压耳，最方便的是可折叠收纳，塞进书包里也不占地方，关键颜值也很高，平常拍照带它也很好出片，完全是学生党梦寐以求的耳机。缺点就是这个价格库存很少，刷到还有赶紧薅哦。